美露同阿华田同样都是可可饮品，大人同细路都啱饮，味道同外观都系差唔多噶。咁到底其实两者有咩分别呢？美露是由澳洲人梅恩在1934年发明的。美露是古希腊时代摔跤高手的名字，象征着充满力量。至于阿华田的初代版本是一款麦芽做材料的饮品，是1897年经瑞士药剂师阿伯特改良的，成为现在的阿华田配方。品牌名集合了麦芽和鸡蛋的拉丁名，是最原始的版本，在1904年正式推出市面。以成分来讲，阿华田和美露都有麦芽和牛奶这些材料，但其实美露是朱古力味的麦芽饮品，来来去去都是第一种味。阿华田就是麦芽饮品，它是有不同味的，朱古力味只是其中一种。美露因为有可可成分，所以它是含咖啡因的，反而阿华田就没了。如果有少少咖啡因都瞓不到的人，记得要懂得点拣啊。不知道大家又喜欢哪款多一点呢？不妨留言告诉我们吧。you